之前还有个巴基斯坦网友加我 Facebook， 说他七月来义乌，可能是参展吧，去买东西吧，然后说问我来不来义乌，我说他要来义乌，顺道来广州，我就去。然后他说，一开始我搞不有点不确定主赖和主文哪个是六月，哪个是七月。不要哭，不要哭，英语就是这么扎实的嗖嗖。然后我以为是在六月呢，如果六月的话，就端午节，然后我还可能会考虑有点机会去一趟外地遛弯儿。出去我也没去过义乌玩呢。然后后来一看，哦，主来是七月，祝文是六月，那样的话。他七月来，我那会儿没有任何假期，七月没有任何假期，我觉得去见到他的可能性很低，主要是我怕我忙不过来。那个时候工作可能就忙下来了，有很多东西就确定下来了，就没有这么，哎呀，我现在都觉得忙得要死了，根本就不闲。然后烦死了，同事一个比一个不靠谱。不想说啥。老油条今天更扯犊子。昨天我是他们那边的搞一个什么东西，香港点点爱什么之类的，反正去了以后又不开门。然后呢，老油条贼没责任心了。我去的话是他们不靠谱，那他们就甭约了，我就撤了。我在那儿等半小时，极限了，耽误我时间。然后老油条是打着这个旗号去了那边仓库，然后就把钥匙丢下，自己跑路了。我的去，他把我们，哎呀去，他可真信任人家。那东西丢了算谁的呀？哎呀，我真是服了气了。这怎么有这样的人道？真是服了。他就为了可以跑路，就是他说他去仓库了嘛，然后我们这边就以为他在那边盯着人家呢，然后结果你知道什么吗？最后那边人自己跑过来说，哎，这是你们单位的钥匙吗？然后我说是什么情况呀？然后他就说啊，那个说是让我们直接给到这儿就行了。我的意思就是他人根本就不在那边，他就把钥匙一丢，让人家在我们仓库里随便待着。然后最后他们搞完了以后，把门一锁，把钥匙还我们就行。那他怎么那么信任人家呢？哎呦我去，这些人真是服了。他图什么呀？他不就图他不用在那儿盯着吗？他不用在那儿盯着，然后就说以这个为借口，他就可以提高跑路，不上班摸鱼跑了。他就为了他自己能多摸一会儿鱼，然后他就不管整个仓库的。这虽然确实没什么贵重东西，但你说不贵重不贵重的，你东西给你搬空了，到哪儿说理去呀？服了气了。老油条就经常都是这样的，根本就，哎，没得说，我真是服了。一天到晚的就只想着赶紧跑路，不想上班，然后经常因为这个闹出大笑话。哎，是不想说谁。